好了，我们再来看一看下一条新闻，也是跟电影有关啊。等了三年，《北京遇上西雅图》的第二部呢，终于是在澳门开拍了。当女神汤唯跟国民帅大叔吴秀波再续前缘，依旧是火花迸发，根本停不下来。2013年上映的电影《北京遇上西雅图》创造了5亿的国产爱情电影票房纪录，并维持至今。萝莉大叔恋也是风靡一时。三年之后，汤唯已经成为人妻。当她和大叔吴秀波再次相遇，两人的默契丝毫不减。我拿不出那么多。这画面还真的是让人不禁想起了第一部中鬼灵精怪的文佳佳和憨厚老实的 Frank。 现实的生活当中的汤唯也是将鬼马精神发挥得淋漓尽致，而吴秀波呢，简直就是剧中那个可爱帅大叔的真人原版，呆萌不输小鲜肉啊。希望社会上再多出一些小鲜肉吧，把成熟男性的角色留给我。谈及拍摄第一部时所留下的感受，吴秀波对导演薛晓璐是大加夸赞，但是呆呆的他却似乎忘了另外一个人呢。说你印象最美好的就是小璐。对，跟我没关系。不，这我是说小璐所建构的故事，你是故事里最重要的那一部分。吴大叔，还好你这话是圆回来喽，小编还真的是为你捏了一把冷汗呐。行了，在线等不到。